真正独立后环绕的杜比全景音效是怎么样的呢？别急，戴好你们的耳机，感受一下。刚刚播放的设备就是飞利浦 B97 音响，简约而不失奢华大气的欧式设计，品质感十足，还是可拆式水蓄环绕音响，安装和充电都超方便，还拥有240瓦独立驱动的无线低音炮，支持 7.1.2 杜比全景声和 DTS:X， 带来宽广声场的同时，居然还有沉浸的水平环绕和天空声道效果。播放大片特效时，整个房间都像在震动一样，声音从四面八方而来。除此之外，它还搭载了 IMAX 巨幕增强认证，搭配他家的飞利浦8297黄景光电视，追剧、听歌和打游戏就可以给杜比世界带来更生动的 4K 画面、更出色的画质了。最后，它还拥有超全无线连接方式，可连接蓝牙、Payfly 多房间音乐、AirPlay 2、Qplay， 随时随地享受堪比影院的逼真震撼感受。拥有它后，现在是越来越想宅在家里看电影了。